今天去建材市场呢，帮奶奶挑选一下新衣柜。她那个老衣柜啊，我早就想给她换掉了。带大家去看一下，就是以前的一个老衣柜，反正我奶奶用了几十年，一直舍不得扔，都坏掉了。我身后这个衣柜的话，就是以前奶奶陪嫁时的一个衣柜，几十年了，一直用到了现在，她都舍不得扔。但是这几年考虑到它破损的比较严重，你看这个镜子哈，破的不成样子了，它还在用，而且它装不了什么东西，像衣服呀，还有一些被子这些，它就装不了很多，所以打算给它换一个新的。走吧，我们现在去给它看一下颜色。今天来表姐店里面选，上次已经量好尺寸了，今天的话主要是来选一下颜色。来，我们亲爱的周大姐儿，周大姐儿给我介绍一下。问谁吧，还是选哪个原木色吗？选哪个？大家帮我选一下。好的，我就来。深灰的，然后就是这种颜色，因为我觉得农村嘛，反正要带脏一点。然后选的如果是套装的，我衣柜里会。在农村的话，给他感觉太轻了，那样。啊，那周大姐你觉得选哪种颜色？看一下效果图。哎，这种是灰色的木纹，看到没有？哦，皮带那种做出来的。来，这种是吧？哎，就是那个曲做出来的感觉。啊，这个它是灰色配的白色。你看蚊子，它一天好多人摸嘛。其实这种颜色也可以啊。太纠结了，这个真的不好选。这个，这种是吧？这种颜色作为鬼贴哈。这个做鬼贴，这个做鬼门噻。你那个因为上海都是鬼门了嘛。这种做鬼门吗？这个做鬼门。这个做鬼贴，相当于这个。这个做鬼贴哈。要的呀。衣柜我看哪像？多衣服。中上衣服，长衣服，这儿一个别在，这儿两个外穿。要的。刚刚已经把衣柜还有置物柜的颜色定好了，选了好久，回去了。